湾 Online。台湾 Online 为您关心台湾的大小事，我是主播张庆玲。这个星期大家的问候语可能都是好冷哦。我们其实常常在这新闻当中呢，听到气象局发布的低温特报，就会特别提醒说农渔养殖业要严防寒害哦。所以到底农业方面要怎么样预防寒害，您会不会非常的好奇呢？台湾online，我们今天为您连线的是农委会的农业试验所研究员姚明辉博士，来跟大家说明一下。姚博士您好。是，你好。我们知道农事所在全国的这个防灾准备工作，其实做的事情做非常多。在这个星期低温特报之前，我上个星期看到农事所其实也有对于农友的提醒说低温要来了，请大家要注意哦。通常我们告诉大家说要严防寒害，那么不同的一些农作物是不是其实有不同的防害重点呢？我想不只是农事所啦，我想整个农委会对于我们的天然灾害都非常的重视。那包含我们的各区改良场所呢，我们都会透过一些方式，譬如说透过新闻稿的方式，透过 FB 的方式，或者透过其他的方式，就让农民能够了解说这波的寒流到底会对我们农民的农作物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好，那主要的内容会告诉农民说大概我们这次的警戒区会在哪里。那这个很重要，就是说像我们这次譬如说我们礼拜三开始一直到礼拜五可能都会有低温的一个情形。那这个部分呢，它的最主要的一个热区，就是会受灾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区域会是在哪些地方，哪些作物，那我们会提醒农民说要做哪些的一些预防。我讲这基本上就是我们传出去的一个讯息，希望农民能够去减少灾损的一个情形发生。是，所以范围大约哪些区域要注意，还有时间点，主要的这个寒害的时间点在什么时候，在我们的提醒当中都会跟农友做一些说明哈。您可以告诉我们说不同的这些农作物他们的防害重点各有哪些吗？是，好，那我们就是说看现在其实从整个气候的一个改变来讲，其实寒害会发生的时间点大概都是在一月的中旬跟下旬，它的发生的机会是会最高的。哦，是。那这些东西就是配合我们作物的生长，因为有些作物这时候已经可能已经收获完了，或者是说还没有耕作的，所以它不会受损。那我们从过去的资料里面呢，其实我们民国94年、97年跟105年有一个霸王寒流，都曾经发生过寒害。其实它的作物像其实很单纯，单纯的意思就是说，基本上大概莲雾、葡萄、还有高阶梨、番茄，大概都是这些作物哈。因为刚好这个时间点对它对低温就特别的敏感，所以发生在这个时候它就会造成灾损，基本上都大概都有这样的一个趋势。那其实我们农委会哈，针对这个议题呢，其实投入很多的科研，就科技研发的部分，希望说能够找出一些在我们农民端我们要的就是低成本好施作。农民如果遇到就是说当我遇到预报了来的时候，我能够很短时间就能够反应，能够对作物能够有一些防范的作为。那有哪些作为呢？其实最简单的方式大概有几种，一个就是说灌水。灌水啊，对，灌水。那灌水的好处就是说，因为灌水的话就是说保持它根部的温度的那个维持在恒定的温度啊，所以说当我的寒流过去之后呢，其实它可以还可以不会受损就对了，减少它这个灾损的一个部分。或是洒水啊，其实这个东西看起来很简单，那但是我们的考量就是说，因为它这个成本低，农民在施作上是 OK 可行的。哦，所以方法很多，但是我们会觉得说有些方法，比如说或者是说用防风网的部分，防风网没办法降温，但是它可以减少风害。其实现在的灾害不是我们在看气象预报说它低于几度 C， 只有那个温度的数值而已，其实它现在的灾害是复合性的。譬如说我今天是高湿的情形底下配合低温，或者是我低湿就干冷的那种天的情形底下，其实它对作物的反应是完全不一样的，受损的程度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基本上我们会有一些建议，就是说，哎，是希望就是农民在施作上面就是很简单就能够减少放。其实我们现在的概念就是说，你说真的要完全防，坦白讲有点难度，但是我们如何去减灾，减少灾
那个农作物的损失，这其实是我们比较能够去努力的部分。是，所以除了温度方面，你刚刚有谈到风啊，这些其实都要注意。我想说，我们天气冷的时候，如果洒水的话，其实是越冷。原来对于这农作物来说，你给它洒水，会让它的根部有足够的水，反而是可以帮它保温哦。是是，具有保温效果。哦、是，真的很有趣。寒流来袭，大概多久之前，我们就要先做这种防寒的一些预备工作呢？其实我们现在的资讯，其实我们的农民朋友其实都现在的那个对于资讯的吸收能力其实都很强。那像中央气象局，它在预报的时候，它事实上是预报一周的，啊，就未来七天的。所以当我们的农民朋友其实都很清楚说，大概什么时间点会是低温的耗发，等于说会发生的主要的时间。那其实像这种洒水或者灌水这些动作，那其实如果说真正要发生前一天或者是半天，其实就可以开始施作了，就开始有一些防范的作为可以开始去做进行了。嗯，是这样，都是来得及的啦，哈。是，全台湾这么多的县市，我们的农作物这么的多元哦，所以它的这个防害重点各县市也不太一样，对不对？可不可以帮我们举例一下呢？哦，对，那就是刚才我们有提到，就是说有些作物来讲，像譬如说这次的寒流，从礼拜三到礼拜五这个温度跟105年的霸王寒流来讲，当然它的强度是比105年稍微低了一点，所以基本上我们从气象局给我们的资讯里面会聚焦在容易受损区块，应该在中部的山区地区。那中部山区有哪些作物呢？譬如说现在可能是高阶梨正要接的时候，或者是草莓现在大概是快要采收，已经都在采收的部分了，这些都是容易会受损的一个区域跟它的一个作物别。嗯，是。所以我们要防害的话，是不是要赶快先把这些作物给采收呢？啊，当然，如果说你可以采收，但就是说如果能够采收，当然是尽快能够采收，但有些作物就没有办法。所以有些部分它可能会用一些套袋的方式，或者是用塑胶袋的方式，其实农民会有一些不同的方法来减少那个寒害的一个发生啊。是，我们之前有没有估计过说有没有提前预防寒害它的产值上损失的差别，曾经做过预估吗？当然就看你的作为了哈。譬如说我们用高阶梨来看好了，高阶梨它的梨穗是从日本或从中国大陆进口的，那像105年的霸王寒流来讲的话，因为那次的低温非常的强，所以造成就是说整个接穗完全都没有，那到后续就造成整个接穗的供应会有问题。所以如果从接穗里面的那个量来看的话，跟就当年的跟一般平常年的去做估算的话，其实它的损失可能是50%或是60%。但是您刚才所讲的就是说真正的数额，我目前是没有什么，没有说很明确的数据啊，因为每一种作物、每一种防范的措施，其实它的那个所产生的效益不见得很容易量化了。所以，但是预防一定是有效果的，就对了。那当然 是。我们农改所除了说提醒这些农友们之外，我们还会提供给哪些具体的协助嘞？站在农委会的立场，当然就是说，我刚才一直在强调，就是说，很多天然灾害，我们不要期望说我们真的能够人定胜天，完全防止灾害的发生，这其实是做不到的，就是，对不对？那所以我们会里面就是一直在推出保险的部分，像我们有做梨的保险，至少减少农民的损失啦，这是属于经济的损失的。那如果说针对于那个防范措施，其实我们都蛮积极在研发这些，譬如说防冻剂，防止它一个冻害的一些药剂的一些研发等等，其实这都多面向的都是在进行当中，就希望就是说能够减少它的一些损失啦。是，防冻剂是什么概念？它就是喷的时候，现在尤其像现在柑橘，因为这次的寒流来讲，柑橘如果还大部分都采收，有些还没采收的，那其实它喷了之后呢，就减少它的一个表皮的一些冻伤。是，就有点像我们鞋子会喷防水剂一样，它是防止这个柑橘的表皮冻伤的防冻剂。对，你还谈到说农作物的保险，梨的保险，它是保什么呢？保的就是说当我发生这个灾害的时候，如果农民有去投保的时候，他就是会得到一些的理赔，就是减少农民的损失啦。是，这种保险是针对不同的作物它所推出的个别不同的保险吗？是，没有错，没有错。是，那在国内这种农友们投保作物保险的接受度高吗？目前其实农委会很积极的就是希望说每种作物，尤其是重要损失的果树啦，其实大部分都是果树为主啦，都有在推。那投保意愿坦白讲目前还不是非常的高，那原因在于就是说保费偏高。
那些保费偏高的部分，就是很多我们的资讯的，等于说我们的譬如说气象站的部分啊，或者是说保费的计算等等，都还需要在一些磨合啦，因为毕竟这只有这两三年才开始启动做这样的一个保险的部分，但是预期未来这个部分会取代我们很多的救助的部分，那这样对整体农民来讲其实会有做更多重的保障啊。是，好，我们今天从寒流来了，那么农作物是怎么样来预防寒害，怎么样达到减灾的作用，其实有很多的做法哦。好，我们今天台湾Online非常谢谢农委会农业试验所的研究员姚明辉博士帮我们做这么详细的说明。博士，谢谢您，谢谢。谢谢，谢谢，谢谢。